岁岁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哎，谁？那谁唱的？崔大祖，崔大祖。因为主持节目在叫什么？许愿，许愿。他唱许愿来，希望我们南台北大家那个身体健康，事业都很顺利。行车平安，行车平安，家庭都事事顺利，家庭顺利。反正万事如意就是了，多妻多子多子孙，是这样子的。还有今年目标上五岭哦。对，再研究一下。好，重点上五岭。哎，五岭真的很厉害耶，小德爸。可以讲。对啊，那是我一生可能都没办法骑上去的。一生。对，我不会打去。我讲完，你念就骑上去了。不要，太恐怖了。那我们要切一半啊，切一刀了，切一刀，对啊，那其他我帮你切了。好，对啊，哎，好，来，有 Christine 来，好，来 Christine， 我刀切给他。好，你是这样，小指刀。这个是我们今天全部人的，要吃的。我那每个大块。不要。可以，这个我也可以带回家了。这样子很好切呢，八份啊，你看。是啊。哇，太棒了。不行了，这些吃下去，拔到明天晚上。真的。吃什么？这怎么吃啊？哎呦，那个鸡蛋，这多多怎样？他不是才买过相机吗？哇，这个好重，那我帮他买。哇！啊，大概一万块以内。两个，屏幕大的。好，我帮他买速放。好，来一下相机，直接走拍，录影吗？好，然后这样子。我家捧个龙头给他照一下。店长是团长哎，不能不比他小，不能抢的话抢。上面吃就好了。年纪最大要去大块。对对对对对。那叫龙珠宝宝呢？哈哈。这样就好了。你那么帅，我只要十六分之一就好了。你现在跑回去就很好吃。
对啊，你就说要等一下跑回去。对啊，等一下跑回去的啊。其实你可以多吃一点啊，四分之一。小杨，你不是要陪我跑回去的？把下一天都跑。太惨了。等一下你就停，等一下你就停了啦。没，你说没已经开始了吗？他说两天而已。他说什么礼拜三、礼拜四是吧？两天没雨的。看我切，他这个也不叫眉影啊，这个前眉影是这样细细一下很扁这样子，然后像这种下巴一样，西南气流。哎，刚刚你看哈，可是白天很热。对呀、啊。就像破裂症。就是热到受不了。这块谁来进吧？好风险。进老那个最老能吃那么小块。这样好不好？小杨这样可以，好不好？小杨这么瘦啊，他可以吃很大块。不要吃太多。哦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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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不好？这样子好不好？这样好不好？你看他的，这样子啊，这样子啊，吃饱再吃，吃饱再吃。我要带大块了，我可能。表底啊，而且里面软拌的。我在家里吃的。它不断啊，这边没有吃啊。就在家吃，我这喝两杯咖啡的。我要喝咖啡，不怕睡不着。应该没关系的，没关系的。我今天喝了三杯。三杯，早上喝一杯，然后下午喝一杯，刚刚喝一杯，三杯咖啡。现在都有，哎、欸，太少了，还能再一点。我其实也差喝三杯啊，我喝的量好，你看怎么出来算的吧？发现的，没有那种三合一的呢。反正都那甜嘞，这甜的还好啦。这什么？这热量这怎么会好喝呢？这是热量不喝要加糖呀。像我们这咖啡，这咖啡比较香港的。